北安讲师已经可以开始好诵经了哦。，OK，好，各位检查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那今晚由后学来导读，那请各位前贤先将麦克风暂时关闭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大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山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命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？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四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枝我不能。摩尼珠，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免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料苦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轻，何表无生慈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
鱼珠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惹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绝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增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竭，江月照，松风吹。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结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迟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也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赞。体若虚空物崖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只么得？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直，明明佛智朝西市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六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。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圆不着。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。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垢尽除光始现。心法双旺，性即真，皆末法。20事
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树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象猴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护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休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虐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因须还宿债。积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菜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我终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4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僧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沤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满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悟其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
亲在人天中华母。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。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使得西来白杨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闲人胡说话。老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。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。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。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10颗，1颗，再扣3颗，4扣5颗，6扣7颗，8扣9扣10扣手。爱祥祈福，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雷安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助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遭格采纳。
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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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点老师，感